是季妮，我是 DK， 和 DK 一起进行超辣食物大挑战。耶！你吃不了辣吧？能吃这么好吃的？麻辣龙虾。天哪，肉这么少，龙虾壳这么大，肉这么少，开怎么回事？玩笑吧？很好吃，不是从海里，而是从江里钓来的，有姜的味道，姜。很好吃。肉就这么点，怎么回事呀？逗我呢？这么一点点， Oops 肉怎么这么少？钳子，这个可以吃吗？哦，里面有肉！天哪，肉好可爱，就这么点，好可爱。快看，剩下的全部都是壳子。 Oh no！ 再剥一只，这钱花得太冤了。你知道这个有多贵吗，朋友们？剥开的是它，出来的是它。蘸一点麻辣酱汁，真好吃，好吃，天哪，真好吃！真好吃蘸了酱汁来吃，特别好吃。是的，是的。麻辣大虾，加杯。在烤虾上撒上加料的味道，很好吃，很好吃呢。真的好吃。干杯！干。真的好好吃。吃得过瘾。好吃。剥大虾，对决，输的人蘸火鸡面酱。准备。开始。先手，我先手的。已经看不出来是大虾啦，季妮赢啦。哇，脸都红了。季妮要蘸一下酱汁，挑战。不挑战。太好吃了，辣的直咳嗽。好吃，好吃。你觉得辣？辣。辣。DK 在开始之前说了我吃不了辣的，但是还是撒了这么多辣酱。DK， 我爱你们哦。辣味指数是10分满分的话，10分满分的9，这个就是7。吃不了辣的。我DK说过吃不了辣的，明明说过吃不了辣的，结果还是变成了这样。DK 短时间内应该不会来辣，可爱的 DK 生气了。休息一会儿吧。好的，拜。